为了能一直啃老，三姐妹竟把刚断气的外婆塞进冰箱，只要没人知道外婆的死讯，她们就能一直领取政府发放的养老金。为了防止被人发现，三人买来大量食物盖在遗体上，直到将外婆彻底掩埋才放下心安。本以为这样就能瞒天过海，可这天小美去领退休金时，工作人员却表示外婆很久都没有亲自到场，所以他们决定登门拜访。小美谎称外婆是因为腿脚不方便，可工作人员根本不信，害怕事情败露的小美立马往家里赶去。他们第一时间将尸体抬了出来，当外婆已经冻成了老冰棍，短时间内根本无法解冻，并且此时社保局的强哥已经来到了屋外。三姐妹顿时慌张不已，情急之下她们只能将外婆伪装成打牌的模样，可外婆僵硬的身体还是引起强哥的怀疑。眼看事情就要败露，小美赶紧把强哥往楼上推去，接着将他带到房间施展起了美人计。谁知这时刚好停电了，就在小美去楼下检查线路时，却突然看到了惊恐的一幕。